Hello， 大家好，我是 Emily。今天想跟大家分享一个很酷的国际新闻：太空上也要有冰箱了。那其实这是一个美国 NASA 跟美国普渡大学合作的一项研究，为的就是说，像一些远程飞行的太空上，能够给他们提供冰箱，让他们可以储存食物的部分。因为其实目前太空人他们在这种远程的这种任务，其实他们都只能吃一些罐头或一些干粮，那大部分保存期限大概都只有3年左右的时间。那如果今天我们可以在太空上提供他们冰箱储存食物的话，他们就可以得到更多样的选择，也有更多的营养。那其实，在这样太空的这个环境，提供冰箱最主要的一个挑战就是重力的因素，所以说能够克服零重力会是一个非常主要的关键。因为其实像我们现在地球上有的一些冰箱一定都是里面冷媒在运行的过程中会有液体、有气体，包括压缩机会需要有冷冻油。那这个部分的话，通常在有重力的情况，我们液体会在底部，而气体会在顶部。不过今天如果在无重力的情况下，我们的整个循环就不会是这样子的一个情况。所以呢，他们这次是选用 AirSquare 他们的一个新式的无油式涡旋的压缩机，那搭配他们的一些其他设计，是由惠而浦公司提供的一些零组件来设计这样子的一款冰箱，模拟说在无重力或是微重力的情况下，这样冰箱的运行是不是可行？那接下来的话，他们就会使用特殊设计的这个飞机，来在4次的飞行中，以每一次大概进行数十次的微重力模拟飞行的这个状况，大概间隔是15到20秒，去确认说他们设计的这款冰箱是可以真实的运行的。那今天跟大家分享的这个国际新知就到这里了。如果大家对于冰箱的冷知识有兴趣的话，也欢迎看我们之前做的影片。那我们就下次见，拜拜。